我不是一个随便的人，你应该知道吧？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看到你，就有一种好想疼你的感觉。值得被一个好女人好好疼爱的，你应该不会不知道。这副耳环是我25岁做空姐的时候第一次送我自己的生日礼物。我存了好久的钱，才终于拥有了它。你知道吗？每次戴上它的时候，我还是能够感受当时拥有它的幸福。我现在终于懂了，有太多的事情太值得等待了。等房子交屋之后，把我的快乐带给我，好吗？当时我真的觉得那是一个还不赖的交易，因为想象是一件很撩人的事，而距离根本就是超猛的催情剂。更何况齐小姐的天生丽质，加上浑身散发的熟女魅力，也难怪会有人愿意花大钱包养她这么久。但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为什么这一次我却充满了罪恶感？哇，哎，手艺不错嘛啊！哎，怎么那么小气啊？尝一口都不可以啊？哦，你想尝整盒都行啊。哦，工资加食材，还有师傅跟你这么熟了，算你8折，50块就好。哎，你跟我算这个，好歹你们2个结婚，我也包了1200吧？师傅，酒席1桌8000，平均1个人800，再加上花了400块来看这么正的新娘子，哎，你算赚到了。更何况你们一家来了3口。吼，你哪家里高省了啊？你这么会算，怎么不替自己算一算啊？你算算看啊！你们2个自己都快要吃不饱了，怎么会想到去养一只这么会吃的黄金猎犬啊？啊，你干嘛有？因为付出真心得到的东西啊，是无价之宝。你很有爱心，这个师傅老早就知道啦。可是啊，这个爱不一定是要占有，对不对？我懂啊，所以啊，我是让他被拥有啊。哎，露露是流浪狗，哎，没有人要养它，哎。那如果有人愿意养它，然后愿意养它的这个人又很有钱，还住在山上，不但可以给露露吃得好、住得好，最重要的还可以让露露徜徉在大自然里。如果有这种条件，你愿不愿意割爱啊？啊？有了再说啦。有，现在就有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师傅现在有一个客户，姓许，这个扣上是做高科技产业的，身家上亿呀。最主要的，他非常喜欢露露，还有他住在山上的别墅呢。你想，露露这种大型犬最需要的是什么？就是空间呐。他跟你们2个人窝在小公寓里面，是不是很可怜？还有啊，小苑说，如果你们的房子卖掉，他要去租一间小套房。哦，拜托
你想啊，露露那么大家，跟你们2个人挤在小套房里面，那她是不是更可怜了？可是我很爱露露哎，我爱她就像爱自己的小孩一样。这就对啦，啊！如果你真的把露露当成自己的孩子，你是不是要为自己的孩子找一个好归宿呢？哎呀，你是不知道了，寇长看露露的那个眼神啊，如果你看到的话，你也会相信那是真爱。说到真爱，小蔡他女朋友的父母亲是不是想方设法的要拆散他们，阻止他们的真爱？你说这种父母亲是不是很残忍？是不是很自私？是不是很不讲理？对呀，难道你愿意做一个这么狠心的父母亲吗？露露是需要空间，所以我可以付出我的时间，带她去公园、去草原、去河堤，那样都比那个什么什么赏的别墅大吧。还有那个什么什么赏，既然那么喜欢狗，那很好啊。流浪动物之家这么多狗，他干嘛不去领养？更何况小蔡跟亚萍跟我跟露露是2码子事的逻辑哦。我跟露露是真爱，那个什么什么赏突然要插进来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是什么？是横刀夺爱。现在冰箱的门也会开，鞋柜的门也会开了。好，你不要生气啦，我发誓，我一定会把这个粘好的。算了啦。不骂人，那表示他气炸了。哦，惨了啦！不怕任何的冒险，只要有你陪伴的氛围，一直还有第二回，我爱你，不管谁错谁对，过去了无所谓，不再还。我想到了，要不上次我去世贸赚的5000块，我干脆就还你。许小姐，她已经加到1550了。真的？露露，不要吵。让她进来吧。
1500啦。就没赚多少啊。我有什么办法？这次金融风暴啊，我没有赔算很好了，好不好？就过2天呢，我们1签约钱就汇给你。就过2天嘛。干嘛那么急着用钱呢？爸爸可不可以算？怎么都不死心啦？每次都选不到，还一直选。已经为选举花多少钱了？